捡家门可不想薅人的。好吧，小姨子擦擦。来啦。哎呦喂，怎么又扣上了？又想玩什么花招呀？你们两个不是喜欢玩花的吗？你俩今天两个选一下，先选的后吃，你选一个。哦，猪手都露出来了，还棒骨棒硬的。我选这个，这个里面啦肯定有烤乳猪。你确定？确定。不后悔？不后悔。那我先吃了。你吃吧。鱼，鸡蛋，哎，我爱吃面条。厉害了，姐夫，一口气八个蛋。啊，今天蛋了真香，吃面了。一口气八个蛋，姐不怕也是。哎呀，这烤乳猪好香呀，闻得我都饿了。妹，我们吃这个吧。等一下。都说了先选的后吃，要有点游戏精神嘛。对对对，要有点游戏精神嘛，真是的。哼，这么轻敌的。好吧好吧。还好没提醒乐良，要不然这臭男人肯定都要呛。哎呀姐，我也饿了，要不你把昨天我们买的小零食拿出来吧。好吧，吃这个吧。哎，对，竟然还有好吃的，等着瞧吧，一会儿我肯定都抢过来。我的天哪，这你就别吃了。昨天晚上啊我跟小姨子吃的。什么？哪里啥意思啊？这是为啥不给我吃你？哎呦我的妈。你吃饱了老公？嗯，不好了，你赶紧吃啊！来，这助理帮个忙，快吃啊！妹，让我们吃啊！好，我们吃。你可不抢啊？不抢，抢什么了？当当当当！烤乳猪，真的烤乳猪！我们在抢，我们在。叮叮叮！来，妈，等着，还有好吃的呢。站住！还有啥呀？也不知道给我儿子留着，就知道吃。可是妈，今天不是你生日吗？闭嘴！还学会张嘴了。哎呀，饭吃了没有？儿子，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吗？什么日子？一会儿后面呀，还准备着大餐呢。哦，大餐呢、啊？又想忽悠我是吧？你们两个又耍什么心眼呢？别想骗我了，今天啊，我就吃我葫芦娃七兄弟烤乳。哎呀，这个是给孩子留的。嗯，先把我喂饱吧。哎，坐着。我去，就凭你们两个还想整我？两个人加起来都没我重，还想玩我？哎呦我的妈！妈妈，蛋糕好了没有？啊，还没有呢。这个呀，等一下我们一起吃。你先去看电视吧。蛋糕啊，今天又不是我生日，是什么蛋糕啊？自己就知道上面金下面丑，你当然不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。谢谢老婆，自己不会吃啊？你吃的更好吃，白死了！一天到晚，要不就是把床躺烂，要不就是把粮食吃光，其他的啥也不干，都不知道我怎么看上你的。哎呀，给老公吃一个怎么了嘛？这么小气，真是。这老婆最近是越来越自私了，刚结婚那会都是喂我嘴里，现在自己动手夹都不给吃。我从未见过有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老婆，关键你这个肉丸买的好吃，吃起来香香辣辣的，还能拉稀，这么划算了。那你多买点，这个就留着我吃啊，你别动了。那你还知道你给你妈整点啥呀？啊，就知道吃。哇，真有大餐呢。祝你生日快乐，谢谢，开心，好，我看一下，哎呀，还是我儿媳妇，小乳猪，小乳猪，我的，我的，我的，我们的 ，Oh no, 最近老公晚上辛苦了，给他多吃几个蛋，吃啥补啥。还有老公最爱的红烧狮子头，我吃三个，其他的都给他。我操，太好了！我筷子没拿，我先去拿一下筷子。
不能全吃了，不然会被老婆发现。我吃一半不过分吧？这么多好吃的，今天都是我的，打包带走。待会儿被他发现了，肯定会抢我的。哎呦我的妈！快吃，这盒呢应该要来了。我的西红柿。老公吃饭。来了。我他妈来了。哎呀快点。来了。啊今天呀就不跟你玩套路了。我就吃我面前这个，你就吃你面前这个。好吧，那我就再信你最后一次吧。那我先吃啊。嗯，吃吧。等等，哇，蛋蛋还有狮子头。小雨，你又偷吃我鸡蛋，换一个。不换。换一个。不换，我这个是大份的，我不换。你换不换？今天必须换。你要是不换，你这个月的零花钱就没有了。快点给我。好心给他留了一半的蛋，他还不领情，那就别怪我了。这老公也真是一点都不会心疼人，这吃的也真香啊。你这吃的也太香了吧。不行我也要吃。再等一下老婆。What? 你现在不能吃，我看到好吃的我会不自觉的，我会抢，我忍不住的。你还等我先吃完吗？哦对。那你快点吃。好。这婆呢总盯着我干啥。哎呀不行，太香了，我先吃一下我的西红柿了。机会来了，我得赶紧吃，免得被发现。不然蛋没得吃还得挨顿呢。有人。该说不说，偷吃的干椒可真刺激啊。这是啥呀，这也太好吃了。哎呀这玩意不顶饿。哦对了我还买了小零食呢。全部干完了我先吃点小零食。老婆这吃的是啥，想尝尝。啊好香。有人。嗯真好吃。嗯。啥情况，这男人是不是翻冰了。老婆。嗯。那你别吃，留着我到时候上厕所的时候吃。哎呀什么毛病嘛你。哎我就这一点癖好嘛。吃完啦。老婆我吃饱了，我上厕所去了。啥情况，这个我也拿走了。头也没了。小雨